来来。骆宏贤31岁，原是林口乡的一个养猪户，最多的时候约有160头猪。他们家养猪20多年，但他不敢吃猪肉。2009年，他突然决定放弃养猪事业，并开始吃全素，然后把剩下的猪当作宠物，以素食来饲养。应该要推到去年8、9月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按照以往一般的情形，就是猪商来我的猪舍抓猪，先挑，挑他们喜欢的，然后再走之后拿去屠宰。在那个过程中，我之前不是用围篱，我是这样子的，然后我们就准备个布袋，布袋花套住猪的头，然后那个猪商拉尾巴，这样子硬拖活拖拖出来的，拖上车。但是在就是有一只猪让我很震撼，就是我在拉它的时候，它都不讲话，不叫，然后旁边大叫，它不讲话，然后用眼睛看着我，我也看着它，好像意思是跟我讲说，我要去哪里？那你一年的感情这么容易的就把我割死掉，那时候我心里好难过啊，那时候我就震撼到了，它走了，晚上我睡不着，我差不多我还记得我3点多的时候。开车非常快，前往屠宰场，我要把它救回来。我那时候打算用2倍的价钱把它买回来，我不要让它离开我了。但是我去的时候，我只有看到它猪蹄子而已，剩下都不见了。其他都不见了。就是已经解脱了。所以我那时候就是心里很痛苦，就是它救了我，让我知道说动物是很有灵性的。对对对，所以你主要大法官就是这是儿子的，这儿子的姻缘推，对不对哈？那个猪就这样看他一下，然后每一只猪是要一上一上哦，不走了，不走。啊，只有那一只猪是怎样？他就讲，他就这样子看我儿子了，这是我儿子跟我讲嘛，你在地搞我安尼看，然后呢，他就慢慢自己走，不用你推了。哦。然后猪笼来对，猪栏来对哦，那个声音啊。很凄厉啊，那样好像是老大要带走，还是那种。本来每一只就是只有那一只啊，有无？啊，刚才那只，刚才那只在叫，你放杀去。啊，要那只。结果那只我头看，啊，拢无叫。那只，白只在叫。就那一只啊，呢，你不用推我，那个意思，我自己走。吃完来看他那个眼神啊，啊，但是突然来的那个叫声有没有？我也在场。很凄厉啊！啊，那暴动啊，那。看肥不肥都是看人类怎么去喂它，因为喂的时候那个，我之前在养猪，我就不敢吃猪肉了。你为什么你家己饲猪的钱唔敢吃猪肉？我知道，因为我要让它胖这边，我就让它胖这边。含棍的所在。我要让它胖这边，胖这边，我就让它胖那边。我要让你一天睡10个小时以上，我就让你睡觉，完全看我来控制你。啊，你按哪控制？我用药物去控制。我用一般俗称的饲料去控制。然后它第二点，猪它要让它大，要让它胖，一定要让它睡觉。天气这么热，它怎么睡？天气这么冷，他们怎么睡？就看人类，看人类怎么去用它。还有夏天的时候，他们在吃东西。天气这么热，他们怎么吃得下去？也是看我们，我们喂它东西，喂它一些东西，它就会又有食欲了。它是逼不得已去吃的，它不是很自然的说：“哎，我饥饿了，我去吃。”不是，它是我们控制的。一般吃荤的朋友们，就是每次吃完之后会想睡觉。啊、哦，会疲劳，还是说女孩子月经提早来，那就是我的饲料里面的其中那个成分。那个成分的话，其实不用问我，因为我不想，我现在已经跳脱，所以我不要跟他们打坏关系。那个成分其实上网就看得到，那个成分到现在还是很普及哦，而且非常的大家都非常爱用它。感谢有你，把我一生。
其实很多地方，因为我现在就主张全素食的收水，然后我们吃素的人本身就很慈悲，所以吃的东西真的很少，每吃荤的一样，每天都剩一大堆。素的话，它的肉就是豆类嘛，所以它根本没有什么恶心的味道。来，我们看这边，这个根本没有味道，而且它根本不会长虫，它没有长那种苍蝇的幼虫。啊，像那个，像有长虫这个，对不对？就是有奶蛋，对，就会长成小小的，但是它最多这么小，它不会再长大了，因为奶蛋而已。啊，如果好，我们再看这边，那虫很多，像这么大只的，这都是肉，有肉，才有那么大只，够营养，所以这已经不纯了。所以我是把袋子剪一剪，对不对？哈，我会拿去给隔壁的猪舍，因为这没办法让我的猪吃。因为我这猪已经开始茹素很久了，我去年差不多十月才开始没有买卖，变成宠物，到现在，啊，全素的话到现在是4个月，猪，全素，体质整个都改变了，哎，对对对，变较瘦是不？瘦一定会，但它瘦得漂亮，因为猪很奇怪哦，它只要一瘦，它免疫力降低，然后自然而然它就会生病。但是吃素食的那个厨余，它瘦了，但是毛色更漂亮、更亮，就跟我们人一样。哎，吃素食真的很好，看我就知道，我那么胖，像吃素的吗？还没吃素以前是不是更胖？我还没吃素的时候，那是好像117公斤吧。啊，几码嘞？现在82。82。对，我已经三，而且还持续在下降。就是我的身体很好，像我之前有过敏性鼻炎，还有痛风，哎，不药而愈，真的。而且现在精神都很好，我都不用闹钟，就会自己起来了。反正就是素食给我们的健康真的是没有话说。我要给你们看一只很神奇的猪，那个猪是从吃荤本来快死掉了，因为它生病，它长了肉球，骂瘤啊，肉瘤。对，但它吃素之后，那个肉瘤自己不见，痊愈了。没有掰咖，就像痛风时一样掰咖，之后吃素之后好了，我救回来了。荤非常脏，它会长得更荤食非常脏。嗯，然后他们看，它本来是快挂了它。感谢有你。很多人跟我讲说要把猪抓走，不要了。我会问他，我会跟他们讲说，我把你的孩子抓走好不好？他是我的孩子。每个都是我的孩子，那个出生都是我看到接生的。你要让我的孩子离开我的视线，然后跟你去一个很安静的地方，然后人因为这样子来解脱我的压力，我不要。我希望这个压力，因为这个压力很甜蜜，因为他是我的孩子啊，我已经答应他们了，所以我很什么苦都继续做，不怕的啦，不怕的。我也奢望说从他们身上拿一毛钱回来，在我身上，因为我在还我的债，我要让他们快乐就好了。对对对，你看，很漂亮啊，很健康啊，我的孩子，这都是我的孩子啊。好了好了好了，不闹你。我都不会觉得很难过，因为我看到他们这样子啊，搞啊，我都这样子哦，是这样，我都这样坐在这边。然后想事情，看着他们，我的压力就会消失了。哎呀，我都是这样子去排解我的压力。我的压力真的是超越你们想象。你看，他是在笑，但是很可爱。你看，来，等一下，爸爸拿。这个还在笑啊！你看，这个还在笑。